我家的小朋友大家好，因为下一周继续还是线上上课，那老师呢就用录影的方式呢，录影教学的方式呢，跟各位小朋友上今天的课程，综合课程。那上次呢，我们讲到支出与收入，那有一个原型图，要各位小朋友画给老师看，分享给老师看。那因为下一周还是线上上课，所以呢，我们就等到实体课程的时候呢，小朋友呢再来发表分享。那上一周我们上到认识各国货币，那老师本来也要请你们带货币来分享，还有老师要带一些货币来跟各位小朋友分享。那今天呢，我们就在那个影片上呢跟各位小朋友分享。那我知道很多小朋友都知道集邮就是把邮票呢集成各个国家的邮票或是各个年代的邮票呢，把它收集起来集邮。那也有一种呢，就是集钱币老师在这里给各位看，这个是我们国家的那个中华民国的钱币它是从38年到70年那时候收集的钱币。那里面呢这个就像集邮册一样里面也是一样有一格一格的，然后呢就说这是1角或是1块或是5角，然后各个年代例如这样子收集起来然后就可以你有时候就可以怎么样看一看说你收集到哪些钱币这就是老师收集的我们台湾的那个中华民国的那个钱币那等一下老师会跟你们分享呢各国的钱币老师就介绍老师的去一些国家的货币这个呢上次讲过了，这是日币。日币呢它会写一个这是它平成几年它的年代那它前面会有写一个什么单什么单的这就是日币这个5单这是它的日币。好，这个日币的那个什么纸钞这个是5000元，这个是什么1000元？通常它这里会写一个日本银行券然后签单日本银行这通常是他们的那个什么人物代表人物。这个呢就是人民币人民币有50块、100块、20块好，这个钱呢你注意看这是哪里的钱你看这个是他国家的国旗这是土耳其土耳其这就是土耳其里面的钱有5块、50块、20块。好，这个呢是澳币因为这个老师就剩下这个很久以前老师去的，还有墨西哥的钱币，还有土耳其用的叫里拉然后这里是什么美元这个是德国的，这个是我去欧洲玩，它可能会有一些用它各国的代表人物做的钱币。好，这张钱币呢是马来西亚马来西亚的钱币，那它的那个国花大红花这个就是美金美金100块这个钱呢你看起来好像好大50001000这个其实这个呢是柬埔寨柬埔寨的钱也很薄有时候去上个厕所呢都要1000块。好，这个是什么欧元欧元的纸钞跟欧元的钱币。那这个呢是今天的功课，小朋友猜猜看这是哪一国的钱币？那这个钱币呢是多少钱？那第一个回答的呢，老师还有神秘的小礼物那如果有回答的呢，就送一个这一国的钱币。那你就跟老师回答，这是哪一国的钱币？货币的面额是多少？那我们今天呢，等一下要上的呢，就是货币的使用现在货币的使用呢，不是单用钱币去支付，有的人呢用信用卡
有的人用手机支付。那我们今天的就是要来上这个货币的使用，可以用哪些使用的方式？小朋友认真看哦。富小孩学理财第2集，日常支付工具比一比。请问要如何付款呢？我用手机支付。妈妈，这些图案是什么意思啊？这些图案代表商店接受的付款方式，你可以用现金、悠游卡、信用卡、手机支付等方式付款哦。可是这么多支付方式，到底差异在哪里呢？别着急，妈妈一项一项跟你介绍。1. 现金。现金就是付款的时候直接给硬币或者是钞票，不论百货公司、超市、连锁超商，到杂货店、小吃摊都能够适用，是最普遍的付款方式。讲到现金，你还记得新台币的纸钞跟硬币有哪几种吗？富小孩学理财学龄前的系列影音有教过哦，我们再来复习一下吧。纸钞有5种，从大到小依序是紫色的2000元、蓝色的1000元、咖啡色的500元、绿色的200元跟红色的100元。硬币有4种，从大到小依序是金色的50元、银色的10元、银色的5元跟咖啡色的1元。哇，你真棒，每一种都认得耶！这些就是我们平常支付的现金哦。再来，我们来介绍第2种支付方式。2. 储值卡。常见的悠游卡、一卡通、iCash 都是储值卡的一种，需要先把钱存到卡片里，之后只要感应卡片就能够直接扣款支付。有了储值卡，就不用带这么多的铜板跟纸钞在身上哦，比现金更加便利。不过，并不是每家店都会接受储值卡付款，所以付款时要留意公告或者是询问店员哦。还要注意，如果储值卡的钱不够，是不能付款的。所以，当卡片中的余额快用完的时候，记得要储值，把钱再存进去，以免发生付不了款的窘境。原来是这样，所以上次悠游卡余额快没有的时候，妈妈有带我去超商加值500元。没错，下次你也要自己留意卡片余额哦，不然搭公车的时候，或者是买东西的时候，没有办法刷卡就尴尬了。3. 信用卡。信用卡是银行核发的卡片，付款时刷信用卡，就等于是让银行先帮你付了钱，只要每个月的固定时间，再把刷卡的总金额还给银行就好了。这么好，刷卡还有银行帮忙付诶。但信用卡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够申请的哦，也不能够无上限的任意刷。依照规定，必须要年满20岁才能够持有正卡，而且发卡银行会根据申请人的信用跟财力的证明，定下信用卡的刷卡额度以及刷卡的上限。原来是这样啊！因此，信用卡跟储值卡最大的差异在于，信用卡刷卡前不需要先把钱存进卡片，但是也比较容易产生冲动性的消费。比如说，我们在玩具店看到好多的商品有特价，就全部都买下来，结果收到信用卡的账单，看到总金额才吓一跳，怎么买了这么多啊？所以刷信用卡当下，虽然是银行先帮你付款，但是消费前还是要思考购买的物品到底是想要还是需要哦。我知道了。4. 手机支付。手机支付又称为行动支付，就像是把储值卡、信用卡、银行账户放进手机里面，只要透过手机出示条码给店员刷，或者是刷指定的条码，就可以轻松完成付款，是比较先进的支付方式之一哦。而且像现在是疫情的期间，政府就很鼓励大家使用像储值卡、信用卡或者手机支付等方式，因为不需要碰触到钱币或者是纸钞，就可以降低非必要的接触。以上就是大家日常生活中常见的4大支付工具，你都学会了吗？验收成果大挑战。请问刷信用卡是银行帮忙付款，
所以可以任意买东西。答案是对还是错呢？答案是错。虽然付款时刷信用卡是让银行先帮你付了钱，但每个月的固定时间还是要把刷卡总金额还给银行，所以千万不要冲动消费哦。请问以下哪一种是非接触式的支付呢？ A. 信用卡 B. 储值卡 C. 手机支付 D. 以上皆是。D. 以上皆是。信用卡、储值卡、手机支付都属于非接触式支付哦。请问储值卡的余额有16元，我可以用来买下列哪一样物品呢？ A. 18元的冰淇淋 B. 14元的铅笔 C. 20元的矿泉水 D. 39元的福袋。答案是 B. 14元的铅笔。小朋友，你们都答对了吗？如果你也喜欢这一则影片的内容，那我们来看，现在支付的工具呢，琳琅满目有时候甚至我们去全联也有全联卡你就先储金储在里面然后你有什么？这个是手机的，里面有什么Line 啊、Line Pay 啊接口支付这个各式各样的那还有说什么？我们到买东西到例如家乐福有家乐福卡Seven 有 Seven 的卡全家有全家的卡，现在的甚至加油都有什么台糖加油台糖卡，你看它现在的那个多元的支付那么多种这信用卡也有各式各样的只是小朋友在长大以后呢在支付工具的时候呢，要看你有没有能力。所以刚才有支付的工具呢刚才有介绍钱币或现金储值卡、信用卡这个是手机的支付这些方式。那最好呢，你们小孩子呢就是用现金那还有一些储值卡呢，例如说你悠游卡或是一卡通，我要坐车要使用这个当你没有钱了，你就不能用了。所以小朋友呢，现在比较适合现金呢跟储值卡这两样。那等你长大以后呢，就可以使用手机支付跟信用卡。但是使用信用卡的时候呢，因为你是预借现金所以呢要非常小心常常有些人把那个卡刷爆了，然后呢，他的那个利息都怎么样都很贵。那循环利息到时候你付不出来变成卡债就卡奴。所以呢，在使用这个工具方面呢要非常小心。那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下课。